Hello， 大家好，我是 Gone， 欢迎大家关注 Gone 说点啥的最新内容。我们主要做关于去人去世、探索未知的内容，目前能稳定在每2天更新一期内容。纵观往期内容，不得不说，大家对于派币价格关注度之高啊。那这期内容就以黄金和比特币为参照，从历史的角度进行理解。大家踊跃点赞、订阅、点亮小铃铛，关注频道最新内容。首先讲下为什么要以黄金和比特币为参照，其次讲黄金、比特币的历史发展，最后引向派币的价格及未来发展。黄金是众所周知全球的硬通货，比特币如今单价狂飙至最高点58000美元，出具有波动较大的风险。总的来说，两者均具有抗通胀性质。随着美国最新的1.9万亿美元刺激经济的政策推出，在全球经济一体化的背景下，全球民众又该警惕新一轮的通货膨胀了。尽管绝大多数并不是国际货币经济体国家的民众，2020年3月份以来，世界主要经济体的印钞规模超过了2008年以前5000年人类文明史印钞规模的总和，通货膨胀正在抬头。接着我们再说黄金和比特币。黄金的抗通胀性质更多的是由于其历史原因造成的，同时形成条件严苛，不易磨损，有一定的功能性，在地球上总产量有限。在中外的古老历史中，黄金得到东西方人类不约而同的青睐，甚至在苏美尔人的传说中，远古时代起，外星人就开始让人类进行黄金的开采，人类一代一代的传承，对黄金的青睐也保留了下来。关于苏美尔人，我们在以后的 Gone 探索内容里会讲到，本期内容结尾会提到下期的主要内容。赫拉利的人类简史和未来简史书中提到，人与其他动物的最大区别是，人会在故事和信仰驱动下大规模的协调行动，黄金也印证了这一点。我们再来看比特币的历史，自2009年1月3日至今，诞生仅12年，总量定为2100万个，挖矿速率差不多每4年一次减产，从1美金的开盘价经历诸多波动，最终升至最高点。发明比特币的人或者组织到现在也是个谜题，只知道网名叫中本聪。无论其初衷如何，上一期我们也提到，这是第一次完整应用区块链技术的体现，更是直接挑战了货币体系。在我看来，它不是在挑战货币体系，而是在挑战黄金的地位。纵观比特币的价格发展，从2020年底开始了新一轮的大牛市，资金泛滥下，随着产业界和投资界风头最火爆的男神马斯克 Elon Musk 和女神伍德 Catherine Wood 对比特币的推崇和支持，吸引了全球的粉丝，成为资金追捧的对象。历史的再次重演，各种故事就有了最佳的传播环境。赫拉利认为，例如国家、公司、产权、人权、民主等等，都只是故事和信仰。获得诺奖的希勒在叙事经济学书中也详细分析了故事和信仰对投资行为的巨大影响。比特币就在这种背景下一路高歌，尽管有波动性，但相比于黄金，作为新鲜事物，更受到有波动偏好的投资者的青睐，一步步的向着黄金的地位挑战，意在成为新时代的硬通货。即便不能具有法定货币属性，也不妨碍被当作新时代的电子收藏品，具有一定的独特地位。看到这里，我们发现黄金与比特币均有这样的特点，不易磨损，总产量有限，具有故事性或信仰性。而比特币相比于其他数量有限的数字货币，更大的优势在于其首个数字货币的历史地位。以太坊如今在数字货币中排名第2，更多的得益于其智能合约的创造，但以太币本身总产量难以估算。在说派币价格之前，还是要简单说下目前的进展。High Network 发展至今，虽为映射主网，靠其使命、愿景和生态规划，吸引了1300多万的活跃用户，这其中离不开众多派友的贡献。项目总体发展也在这个方向上不断向前迈进。尼古拉斯博士不断的在社区中公布节点的进度，几次强调2021年底前实现异货交易、映射主网。我想博士是希望更多的给予社区信心，在即将100步前的99步的时候，有先锋自暴自弃、停滞不前，甚至离开项目。而大家最关心的派币价格问题，其实大家都知道，在未上主网的现阶段不具备任何价值，社区中的管理员也在持续提醒着，主要还是杜绝账号交易及内转币的交易，同时担心价格的低估。
社区管理员甚至直接提醒不要以低于$10的价格出售。相比于黄金和比特币，派币有哪些优势呢？不易磨损，这点无需多说。作为数字货币，这点天然具备。总产量有限，派币以先锋数量为基准，每参与人数增加10倍，产币速率进行减半处理。而依照白皮书而言，将在1亿先锋时进行停产。现在 APP 主页面公示的速率图中提示，在主网时速率减半0.1派 H 之后的新参与人员可能会停止产币。Mining for new members minted。主网前的参与人员继续挖派，直至10亿先锋时停产。这点我们可以理解为项目希望更多的人有回报的参与进来，而主网前对于新参与人员的规则可以解读为项目方对于有贡献者和无贡献者的区分。有人会担心总产量的巨大不利于价格，也可以之后再看下往期关于白皮书关于释放规则的解读，那就只会感觉自己手中派币的稀少了。基础币的数量只与参与项目的时间点早晚相关，这点无需多说。其他渠道如作为贡献者安全圈和作为大使推广产出的派币则进行按照生命周期释放。想象下在相同时间点参与项目，所有算力币有效的大前提下比对，账户中1万派币和10万派币，去除同样的基础币数量，剩下的算力币数量天差地别，每年释放的派币也天差地别。包括高安在内算力币不多的人要认真规划基础币了。有了这样的规则，不仅仅是总产量有限，还有了每年的流通派币有限的局面。在这点上，使派币无限靠近黄金和比特币的总体机制。总产量有限，每年都在开采新的矿源，但总有一天会开采尽。随着派生态的不断落地，共识人数量增加，甚至派币的这一天会更早到来。参与晚的人只能进入2级市场买入，而参与早的先锋可以拥有红利，交易手续费矿池区别也就体现出来了。故事性和信仰性，这点也许是派币最大的优势，优势更是由所有先锋造就的。Pi Network 由于交易的高速率、低手续费，更贴合实际场景，更利于与实体项目的结合，这部分我们可以称之为派支付生态。还有诸如应用开发生态的其他的生态场景，白皮书中也有解读。说起支付，也许大家先想到的就是 PayPal、微信、支付宝等等，还有一个就是币安支付，币安交易所的 BNB 支付布局。但是币安支付生态不够贴合日常场景，不如派支付生态覆盖广泛。也许派币不是第一个布局生态的，但可能会是第一个生态类型更广泛、覆盖范围更广泛的数字货币。这就是派币的故事性。Pi Network 也有活跃用户，对其共识不用多说，足够一致，都相信项目的发展，在价格上都希望越高越好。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心理价位，而活跃用户本身这个群体会带点派的可能也是无限的。用户群分布在天南海北，吸引着不同行业、不同地域的企业机构进行布局。要知道的是，这个群体还在不断扩大的过程中，从0走到1300万用户，花费了将近2年时间。但是考虑到生态建设、映射主网、上交易所的因素，1300万到2000万，2000万到5000万，5000万到1亿，再到10亿，只会越来越快的速度。好了，给大家留下自己的思考空间，自己的派币有多少，如何规划？未来也许派币替代不了比特币的独特地位，但不妨碍派币的愿景得以实现。下期内容我们可以讲讲关于黄金的历史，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兴趣？欢迎大家留言交流。我是高恩，各位再见。